这四幅名画各个价值上亿美元。第三幅真不是男版蒙拉丽莎。今天来盘点几幅拍出天价的画作，可能看完之后发现自己身价涨了几个亿。1948年第5号 1.4 亿美元，这幅作品画面密密麻麻的，全是丛生的色彩线条，显得很是杂乱，像个大鸟巢，可仔细看又带些章法。这幅画的记录是在2006年以 1.4 亿美元的价格被一位墨西哥金融家拍下。二呐喊 1.199 亿美元，这幅画大家都很熟悉，也算是所有人都认识的名画了，无需多说，画面感十足。这幅画在2012年的拍卖会上以 1.199 亿美元被拍下，三就是主 4.5 亿美元。这幅画看起来特别像男版的蒙娜丽莎，尤其是画面人物的眼神神秘又让人心生恐惧。这幅画当时拍卖盛况空前，45位客户被吸引过来，最后是两位电话拍卖者互相竞价，特别像电影里的桥段，两个人互不相让。这幅画的价格从1亿美元直接飙升到3亿美元，场内的人也是看得特别精彩，最终这幅画以 4.5 亿美元成交。这幅画何以如此昂贵，原因就在于稀缺吧。达芬奇本来留下的画就不多，这幅画好像还是唯一一幅流通的作品，不得不说达芬奇还是真的老大。四拿烟斗的男孩 1.04 亿美元，想讲一讲这幅画拍卖背后的爱情故事。拿烟斗的男孩曾经被一位富商收藏，他的儿子和富商朋友的女儿从小一起长大，他们俩就是故事的男女主角。男主特别喜欢这幅画，所以女主对他有什么要说的就会写在一张小纸条上，然后贴在拿烟斗的男孩的旁边，这样每天都会看这幅画的男主就会看到。就这样这幅画成为了两个孩子之间的感情沟通桥梁，渐渐的二人相爱了。可是第二次世界大战突然爆发，身为犹太人的男主无法在德国继续生活，被迫离开，二人还没来得及道别就分离了。女主一直苦苦寻找男主但毫无消息，绝望之下几年之后她终于嫁作人妇。有一次女主来到英国伦敦，听说有拍卖会上有男主家族的收藏品，她赶紧前往，果然看到了那幅拿烟斗的男孩，立即买下。男主这时候也在寻找在女主，所以当他听说有人花高价买了这幅画时特别激动。1965年二人历经磨难分别了近20年的终于见面了。女主过世后家人将画作拍卖，最终这幅画于2004年以 1.04 亿美金高价出售，而买家正是男主角。